今天有个客户，他要我们焊接一个，就是底下那个工件是10毫米的，然后呢，上面焊一个5毫米的板，然后再有一个4毫米的支撑腿。我们现在来量一下这个产品啊，10毫米，5毫米的4.66，啊，这是4毫米的啊。我们现在选的是2000瓦的双4的激光焊接机。我们现在来试一下，我们先来看这个焊接效果。这是10毫米的，这是5毫米的板，双丝1.6。我要戴个手套，有点烫。把这个4毫米的，它是一个